幸福的一天就是开启第一碗鱼粉。跟着大鹏走，美食美景全都有啊！衡阳的夜晚还是凉爽了一些，不知道吃啥呀。在这个繁华的街道在走着，我突然间看到一家粉店，我在想我是进还是不进呢？看看那边还有跳舞的一帮阿姨，所以说，哎呀，上这家店有个粉店，来整一个。你要啥？你吃啥粉了？我吃的酸菜牛肉。什么？酸菜牛肉。酸菜牛肉粉。生川吧，招牌生川，还是就是这个生川记，我给你看看，这家老店，他们家好多店呢，店是比较多的，还是那个特色小摊，弄点。这个海带丝儿好吃，可以，对。我们两个有点来打包的感觉。我们对人家都用小碟，咱们拿了个大包盒做。粉儿来喽，这是生川粉。哎，对，招牌是酸菜牛肉。啊，这是招牌牛肉生川，兄弟们，看看啊，儿子，哎呀，太香了，香迷糊了，里边还有鸡蛋，还有肉，才12块钱，你就瞅瞅这盖不盖就完了，兄弟们，啊，哇，这一口干了，能不能给它吞了？量一量，用这点的这，你这是什么粉儿？牛肉酸菜。牛肉酸菜粉22块钱。我靠，那你比我贵10块，吃的很香啊。我们上人这夹菜用桶夹，你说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那句话咋说？有点不要脸。开壳啊，放点醋，这是醋吧？放点醋应该能更好吃。这皮了，来这好吃吧？软化血管，这个店吃粉的特别多人。哎，这是，我去，这是什么粉？黄骨鱼粉。我们还点了一个黄骨鱼粉，看没见？哎，这个鱼味儿哦，太鲜了！我这个兄弟在这开始掐鱼了，看没见？衡阳的鱼粉里边是整一条鱼。开壳了，我们3个衡阳人早餐幸福的一天就是开启第一碗鱼粉，但是来这嘎达一般我就愿意吃他家生川粉。啊，这一口。早点接我，8点半来接我，我们俩去吃一碗鱼杂。这个粉啊，第一口进来，我去，太爽了。啊，这碗粉的含金量你们懂吗？老外了。老衡阳人都知道，每天早上开启幸福的一天就是先喝口汤，再掐粉。而且衡阳的很多粉店都是晚上不营业的。白天卖到中午就不卖了。但是这家粉，每次看他们都开得很晚，而且人还挺多。招牌。这个粉啊，几口就干没了。从来不放过一根粉。衡阳南湖公园眼镜蛇。吃的我好爽啊！就是这个粉的含金量，你们懂？我几乎是这一盔子全干没了。我饭量可以不？跟着大鹏走，吃香又喝辣，哪里有美食哪里就有大鹏。今天晚上的美食就干爽了，兄弟们，在衡阳，我们可以一起吃、一起喝、一起玩，happy， 拜拜。